记者刘婉君台南报道。建设让城市变庞大，只有文化能让城市变伟大。台南企业家王庆祥从2015年3月开始，迄今已资助6名艺术家成立美术馆，并发起艺术森林计划，希望有更多企业家认养艺术家，让台南拥有100家由艺术家办理的私人美术馆，用文化让台南变得更美好。王庆祥经营的大顺企业生产眼镜及手电筒，收集艺术品已有10多年。3年前，他开始鼓励艺术家朋友以企业经营的前店后厂为概念，结合工作室成立美术馆，不仅创作，也能让更多人看到作品，同时也希望能对台南市民及学生有帮助。艺术森林计划强力支持艺术家成立私人美术馆，王庆祥亲自说服艺术家朋友，并拿出私房钱资助装潢费用，最高上限100万元。目前已有艺术家曾英栋的甘月阿舍美术馆、许自贵的 Akai 美术馆、侯立人美术馆、张辉美术馆、吴新年古琴艺术馆、南美术馆，以及将于7月开幕的杨明忠雕刻馆，已成立或即将成立的已达11家。王庆祥自创的大新美术馆也在今天开幕。王庆祥说，艺术家的私人美术馆除了展出自己的作品外，还要有教学功能，并希望艺术家与收藏者对话，提升作品的温度，也以深厚的文化底蕴让台南变得更好，更期盼有更多企业家一同加入。